葛莱美奖今天举行颁奖典礼，台湾艺术家萧清扬设计的董事长乐团暨唱片包装与大奖擦身而过。萧清扬说：“入围的感觉让我上瘾了，我们继续再来音乐盛事。”第61届葛莱美颁奖典礼今天在洛杉矶市中心的洛杉矶史泰博中心 （Staples Center） 体育馆、微软剧院 （Microsoft Theater） 举行。颁奖典礼重头戏在晚间登场，下午在微软剧院先颁技术类奖项，周边街道已经有许多隆重打扮的音乐人来回穿梭，以及乐迷粉丝聚集。萧清扬与董事长乐团今天一同进入微软剧院，与音乐人同聚一堂。入围的专辑包装设计奖安排在第7顺位揭晓。颁奖典礼开始30分钟后，传来落空的消息。这是萧清扬第5度入围葛莱美，他从2004年首次入围专辑包装设计奖。15年来，其他入围作品包括《漂浮手风琴》、《我身骑白马》、《甜蜜的负荷》、《无声诗歌》、《故事岛》等。萧清扬设计的董事长乐团继这次与南韩男子天团防弹少年团 BTS 共同入围专辑包装设计奖，结果台韩代表双双落选，由美国女歌手盛文森 St. Vincent 的《蔓延诱惑》Mass Seduction 获奖。颁奖典礼暂告一段落之后，萧清扬与董事长乐团接受中央社记者独家访问。文化部驻洛杉矶台湾书院主任杨庭珍到场，向萧清扬送上文化部长郑丽君的入围祝贺函。郑丽君在信函中表示，萧清扬与董事长乐团合作完成暨专辑入围葛莱美奖，充分展现台湾在设计创意及流行音乐的实力，提高台湾文创产业在国际能见度。萧清扬的脖子上挂着代表入围的奖牌，发表这次入围的感言。他说：“首先我要鼓励自己一下，我们只差一点点，一年可以在这个音乐盛会聚在一起，这感觉已经让我上瘾了，不用想很多，会继续再来，跟董事长继续参与葛莱美奖。”萧清扬说，他与其他音乐人交流时得知，有人历届以来前后入围过80几项，入围10次或20次的人也很多，但得奖的是少数。还看到有音乐人是坐轮椅来参加颁奖典礼，这更激励他要继续努力。董事长乐团穿着台湾特色的服饰，首次进入葛莱美音乐奖的颁奖典礼。主唱阿吉吴永吉说：“收获良多，之后还会再来。”阿吉说：“我们终于来到梦寐以求的殿堂，虽然萧清扬老师没有拿到奖，没关系，不要气馁，只要一直做音乐都有机会。”阿吉首次参加全美音乐盛事，观察到许多值得学习的地方，包括音响设备、流程迅速、现场演出看了很感动，还有一同进场的音乐人都很自由，不会拘束，大家都很享受在音乐的气氛里面，回去也可以给台湾的颁奖典礼参考。这次出征美国，董事长乐团带着许多台湾歌迷的期待。阿吉向大家打气说，台湾的作品要进到美国的葛莱美，已经非常难得。虽然这次没有得奖，我们已经感觉到全台湾人民一起为我们加油，有朝一日带着自己的作品，不管是封面设计还是音乐，再来挑战葛莱美。中央社